嗨，恁即摆收听报道有意思，有意思，我是静贤。来，即、这个老师带先做志工，吼、哦，当即摆公民社会，这个越来越多。不过带先要去单位，吼、哦，即、这个、老师带先去这个监狱，吼、哦，去拜访监狱，吼、哦，啊，看遐诶受刑人。那在这个过程内底，学生欢迎是安怎？来，现场访问的是这个南洋女中 MAD 好 MAD 志工团的团长哦，是郑俊杰郑老师。来，老师您好。哎，你好。嗯，老师，我请问你，你在这个南洋女中的志工团嘛？哈，嗯，所以引起学生哦，有拢是学生啊？学生才几岁啊？高一到高三嘛，十五岁、十六岁、十七岁安尼。半人讲半大汉，搁半囡仔啦。对啊，对啊。啊，你哪会想要带因去拜访监狱？嗯，其实是我自己，自己哦、嗯，自己在高中的时候先去。嗯哼。所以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天主教徒嘛，然后国三的时候刚考上高中，没有什么事情。嗯哼。然后那时候修女就邀请我去监狱服务，因为那时候我都待在教会里面弹吉他啊、唱歌这样子。嗯哼。那一次去的时候，其实是修女偷偷夹带我进去啊，因为一般的监狱其实未成年人是不可以进去的。嗯。但是我去了之后，那边的姐姐就是狱方觉得效果非常好，因为他们觉得用年轻人的行动跟心，对于教化里面的受刑人，感觉蛮有效果的。然后而且会让里面的受刑人觉得，哎，其实外界的人是蛮关心他们。那到后来我自己做老师的时候，我就很希望把我自己去服务的这个感动带给我的学生。所以当我自己当老师的时候，就开始了再跟修女接触，就说，哎，那我可不可以带同学也继续做我当初在做的这件事情这样子。对，那你要带在学生去监狱之前，那有需要跟他们做一些说明吗？一定要啊，一定要。还要怎么讲？大概会分成两个部分。第一个就是要去监狱之前，他要先去别的地方服务过，就他要有更多的服务经验。比如说他可能已经去陪伴过小朋友，陪伴过老人家，有比较多思考说服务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然后再来做监狱服务。因为监狱服务比较难，因为毕竟他会遇到很就是很陌生的世界。那接下来我们就会跟他们简介说，哦，在里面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情况。然后里面的人大部分，像我们去宜兰三星监狱，那里面蛮多的人是因为那个毒品的案件在里面。那我们也会借此机会去跟他们在进去之前就先思考，就是被关的人可能心情是怎么样，然后社会对于有前科的人，或者是曾经在监狱里面的更生人，又会有什么样的态度，会先让他们去思考这一些东西。然后做一点心理准备。所以说在老师你带学生去之前有这些就是说明啦，对，一定要有。好，那这个是说明嘛，那等到学生进去，因为这真的就是所谓看守所，你是去那个监狱嘛，监狱就是确定就是定验关进去。对，那感觉没受伤嘛，你跟我说跟我自己看到，那个反应怎么样，就是这些学生反应怎么样？一开始他们会有点兴奋，因为觉得好像可以去到一个不一样的地方。但是一进到大门，大家就会很严肃，然后很紧张。像我们进去的时候啊，他为了避免这个受刑人逃跑，他其实会开一道门，然后进去到一个空间，然后关门再开下一个门。这样子一个步骤哦，学生会去算，他说大概要经过7道还是8道的铁门。那每经过一道铁门，他就越紧张。对，而且那个铁门好像声音很大哦。对，然后甚至有的是，而且我们在里面经走的时候呢，是不可以讲话的。因为如果过于喧哗的话，会造成在里面服刑的人，他们可能外面为什么有什么声响，那就会造成他们心情上面的浮动。所以监所人员都会告诉我们，走在中间那个过程当中，我们是不可以嬉笑，不可以玩耍，不可以大声讲话。所以那整个过程其实很安静。就是铁门哐关起来，然后又打开的那个声音，那就会让学生觉得很紧张。那你第一次带几个学生去？
我第一次，大概我每次都会跟另外一个老师合作，大概一个梯次大概都是12到15个同学。嗯哼，对。那你这个铁门这样哐哐哐7道门这样才进去到监狱里面，嗯，那去的时候学生反应是怎么样啊？他们怎么跟受刑人看到什么样的人啊互动 ？OK， 因为之前已经有一些心理准备嘛，嗯，所以我们会希望他们，我们来这边是希望让受刑人这些姐姐们，他们习惯在里面叫姐姐，嗯，这些姐姐们能够感受开心的事。嗯，所以我们常常叮咛同学，就是，你没有时间害怕，嗯哼，你要用最快的方式展现你的热情，嗯哼，因为曾经有一个受刑人，他结束之后啊，嗯，跟修女分享说，修女，来的这些同学啊，是不是被处罚才来这里的？为什么？他们会有一种想法，就是说，哦，像我们以前管教小孩啊，你不乖，然后我就带你去看那个监狱里面长什么样，是被处罚的。哦，那因为他们脸很臭，嗯，但其实是同学很紧张，嗯嗯嗯嗯，那里面的受刑人就误以为他们其实是心不甘情不愿的来。哎呦，那我就会用这个例子去告诉我的小朋友说，嗯，所以你不能不开心，嗯，你他们就要训练，就是他们之前要做的很练，就是一上台一拿到麦克风，嗯，姐姐一静下来的时候，嗯，你们就要用，这就是年轻人最棒的事情，他们就要用最大的热情去跟他们打招呼。欸，老师，你这个要求其实也有一点难呢，欸，因为他去轻轻框框门七道去到那里，你那已经真的我也很紧张啊，哈，嗯，一个公啊，你敢冇紧张哈？你马上就解剪，你就欢喜耶哈。对，说老师，我们是演员呢，欸，所以爱混人，这是要准备的，哦。嗯，而且他们那么小，哦，啊，他们做得到吗？可以啊，可以啊，哦，可以啊。而且容易，嗯，有的时候，哦嗯，底下的姐姐们会给她很正面的反应，嗯，反而得到信心。哎，下面有的正面的反应，就是，嗯，好，她像常常她一上台，啊嗯，拿麦克风很紧张，嗯嗯，然后底下的姐姐啊、嗯、妈妈啊、嗯、奶奶、阿公阿妈看到那个台上，就好像看到她自己的女儿一样，嗯，看到自己的孙女一样，嗯，就是她说，妹妹不要紧张啦，嗯，我们都会配合啊，哦，你要我们做什么，反而。他们，我告诉你，我都会跟学生说，嗯，里面的姐姐们是最棒的观众，嗯，掌声最大声，嗯，活动最配合，嗯，该尖叫、该欢呼、该唱歌、该跳都不会少，都不用担心他会冷场，嗯，只要你敢讲，对，那个话尖叫声他就给你，对。真的，嗯哼，然后旁边那个监所人员都好像，嗯，哇，这么嗨这样子，嗯，就是，所以其实，嗯，反而哦，嗯，去带过监狱的小朋友，嗯，回来更有信心，嗯，因为他会被那些姐姐们鼓励，嗯，对，所以俊杰老师，你带学生去爱表演嘛，哈，哎，主要是表演下面会，其实我们主要是跟他们互动，嗯，因为里面的姐姐们很喜欢唱歌。哦，那我们就会跟他们一起唱歌，嗯，那透过一些小游戏，比如说之前不是有那个节目，像什么百万大歌星啊，嗯哼，像这样的节目啊，嗯，那我们就会做这样类似的，比如说让他们猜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啊，嗯，前奏是什么，嗯，然后就邀请姐姐跟我们的同学一起上来唱歌，嗯哼，这是第一个比较娱乐的部分，嗯，第二个就是会让他们互相的祝福，有点像许愿啦，嗯嗯，就在结束的时候，我们同学就会分享说我们来这边的感觉，然后也会邀请受刑人讲一下说，哎，看到同学们来的感觉，以及你有没有想要许愿的事情，我们一起祈祷或者是祝福这样子，嗯，那这一点其实也给我们同学蛮大的震撼，嗯，怎么讲，嗯，就是他们有时候会觉得好像监狱里面都是坏人，所以坏人应该是很自私的，嗯，所以他们许愿应该都许很自私的愿望，结果发现不是，嗯，这些他们在许愿的时候通常都会许说，嗯，希望我在外面的妈妈身体可以健康，哦，或者说希望我的女儿，嗯，哦，功课可以稳定一点等等等等之类的，哦，就是一个好妈妈或一个好女儿愿望这样而已，对对对对对对对，他说，哦，希望我常常让我的妈妈很生气，因为我现在在这里，我希望她不要生我的气，嗯，他们就忽然觉得说，其实里面这些曾经犯过错误的人跟大家都一样，都一样，
只是他曾经犯过错在里面，他不是什么凶神恶煞，嗯，他所祈祷的事情，他所希望的事情，嗯，其实就是这么微小的愿望而已。哦，那这个嘿，我们的小朋友回去就会想，嗯，那我是不是应该更珍惜我现在拥有的？嗯，不然有的时候其实青少年阶段跟家里面的关系其实很紧张啊。对呀，也不知道在紧张什么。嗯，对啊，他们就会像刺猬一样啊，邓启恩都跟妈妈大小声，或爸爸大小声，那你好烦哦，什么什么之类的。对啊，人家没有得罪他。对，来到那边他才发现，嗯，有一群人连跟妈妈吃顿饭都不行。欸，不过老师你带小朋友去这个算青少年，嗯，去监狱这几个就大反差啦，嗯，因为毕竟他们也没有社会经验，对，那对监狱还是包括里面的人所谓坏人啊，还是既定的想象啊，会随着说去接触比较改真实化，对，不过这对孩子当然是有一个比较落实的一个经验，可是家长呢，因为家长也没有去过啊，而且这个就是希望远离的地方啊，你带我孩子去会不会有意见？到目前为止倒是没有家长来跟我 complain 啦，嗯，目前为止是没有，哦，二来是我们在事前事后其实都会去跟学生聊天跟讨论，嗯嗯嗯，就像我们结束之后啊，嗯，我们也一定要讨论刚刚看到的东西跟过程，嗯哼，而不是说好像服务啊或 get 手就 get 手啊，嗯，结束之后我们就一起回到学校，嗯，大概都还要再花一两个小时的时间让他们讲出来刚刚看到的感觉，这样，因为有时候我们也要导正他一些观念，嗯，有些人会觉得说所以里面法律都是错的，哦，我们不应该把人关在里面、啊，那我就会告诉他们说可是其实我们因为我自己也是公民老师嘛，嗯哼，有法律有他的制度以及他可能受到惩罚之后，嗯，可能背后有什么样的考量等等等等之类的，所以整个服务其实不是好像说哦，明仔在外面去啊，阿里去，不是，而是他其实有一套的教学的理念跟课程在里面，嗯，这样，那回去家长看到小朋友是在学一门课，嗯，学一个正确的观念，然后又是用付出的方式，嗯，他就会比较正向的去看，嗯，哦，而且老师一路陪在身边，对对，好，對，现场访问的是这个郑俊杰郑老师，以及这个南洋女中这个 MAD MAD 志工团的组长，现在老师也是公民老师啦，不过他是为不过我想为这个教育要跟经验生活化，嗯，我刚刚特别问老师啦，我看到这个 MAD 就是有人说狂牛症，有没有抓狂那个 MAD 啦，他说是啊，这小夸笑啦，不过你说他还有另外一个艺术嘛，对吧？对，好，你跟大家说，好吧，他有两个艺术，一个叫做就是小小啦，嗯嗯，因为常常说学生没去读书你要创啥，老师没去教书，对吧？对啊，为什么要不在些无为不为，但是我们就觉得很棒，哦，啊，等下如果就无赢啊，嗯，像我们上礼拜忙一个活动，忙到晚上八点多，嗯，还在那边搬桌子，嗯，我们就互相调侃说，啊，我一定是疯了才会要做这个事情，这是第一个概念。对，第二个概念是 MAD 的分开叫 Make a Difference，哦，就是改变，嗯，发生改变，嗯，要改变，对，我们很希望同学常讲说，希望因为我这个世界有我而有一点不一样，嗯哼，那当初会取这个名字是真的有一个现在他已经大一的小朋友，嗯哼，他高一的时候来参加一个服务学习，嗯，然后我常常都会问他们说你为什么要来，嗯哼，那这个小女孩呢就跟我说要改变世界，哦，我想说哇小小年纪这还真的是有一点狂妄，哦，就是哇，怎么会许这么大的愿望这样子？因为高一才是大概16岁嘛，哈，十五十五岁，嘿，十五岁，十五岁，就是一个小女孩，嗯哼，跟我说要改变世界这样，嗯，然后我心里想说，哎，但一方面也觉得很佩服，就是一个小女孩有这样的想法。对。然后到了高三，她就一直有持续参加不同的方案，然后也都有很好的表现，有一次我在邀请他跟学妹们分享的时候，他就说他想要改变世界，他才认真的跟我说老师什么叫改变世界，嗯，我去服务一个人，比如说我去服务一个爷爷好了，嗯，他可能本来都在安养院里面，他觉得很孤单没有人陪他，嗯，我去陪他聊天陪他吃饭，嗯，陪他唱歌跳舞，他开心了我就改变这个人的世界啦，
哦，就是我让这个人变开心，他从原本不高兴的心情变成开心，那从那个眼光看出去的世界就不一样了。那我就改变世界了。所以我就觉得对 make a difference。真的是很棒啊！那伊玛就务实哎、欸，他有去做了。可你没有办法真的说，全球好几十亿人他都可以，但是他从他身边的人做起。对、欸、所以像这样志工哈，阿团、这个年轻学生就去监狱，你这个得事先诶，一个教育了哈，行前说明，阿个未来分享。把大家的看法做一点整合啦，对对对，好，莫会乱串起安尼，对，所以要做这样子。那、老师你底料安尼，好，那、还有做什么样的志工？我们还有就是，因为在宜兰有一个部落叫韩溪部落，哼，那边比较偏远一点，然后都很多隔代教养。所以那边的小朋友国小学生他们的那个学业啊各方面都不是很好，那我们就会这个志工团就每个礼拜六会轮流家里坐公车去山顶，教他们写作业啊，就是他们就要去家里面像那个安亲班老师一样，我们学生就要像安亲班老师一样去家里面把那个小朋友带出来说把你的书包带着来联络簿拿来我看哦，国语要写第二课，数学要写第三课，就叫他拿出来写完，叫他们写作业这样。哦，可能做小大人呢，哈。对，因为有的时候，因为那里家里的大人要出去工作啊，或者是东西阿公阿妈，啊，等于公公拢无下，对，所以会做小朋友原住民部落小朋友的客服，其实我们今天特别访问到莱阳女中这个志工团哦，是有一点哦，其实你也最近多得到高友博青年志工团队全国竞赛特别奖，是特别奖哦，那当然这个去监狱啦，哈，还是讲哦，自己坐公车，哈，去那个山顶，哈，给小朋友看功课，哈，不过这种都是很正面的。不过这里对有可能都有什么款的挫折不？讲啊，那预期啊，那结果没有，小朋友就很容易失望嘛，有这样吗？有啊，其实他们刚去带韩系的小朋友的时候，挫折感很重，因为小朋友那边的小朋友不是很不好带，像我那天就听一个我们学生讲，一嘟起啊，你就给我一照啊，啊，你干嘛来？哎、啊，因为这就很爱掐起的嘛，对，他说你干嘛来？我不要跟你玩，或者是我不要去，我不想写作业，就是会有很直接的反应，或者是小朋友会骂你脏话，真的就我像我常我有空就会陪着小朋友一起去，然后我自己就要变成国小老师，教那个小朋友，他真的就是会骂你三字经啊，然后会甚至于那边的你有时候会很失望，或者是你很不知道该怎么办。像我就盖起我们的客服教室哦，大概要走一个楼梯上去。那楼梯边啊呢，就有一个桌子。为什么后来坚持要去？我就看到那个桌子哦。一个大概国小的小女孩。跟一群大人地拔掉。啊，拔掉。拔掉。哦。都定了钱啊。地拔掉。然后我心里就想，我唔知耶稣下面唔敢去呢。一个国小的小女孩的嘴里还发扑克牌呢，厉害正。那我就尴尬说，如果我们不去，我你知道，我们上面就教室跟图书馆，伊就伫下骹看表，伊就感觉查迄个楼梯有爬起哩无安尼，对，就差一步尔。所以我们能做的事情其实也不是说多伟大，而是说，他如果有机会可以去图书馆里面多看两本书，一世界反正就无讲。就是安尼尔，但是真正无简单，因为我们有时候也会，当地人不一定可以接受啊，甚至于小朋友，一去耍，一去拍篮球嘛，看牙去阿读册啊，比较好玩嘛，所以小朋友去会有同学去，有时候会很挫折，真正被骂、被打，你讲蛮是爱去啊。安尼，哇！咱这边你这马上半小朋友了哈，较大的小朋友哈，伊也转讲安尼，伊玩我去，我嘛玩去，对，彼此挫折，对对对，所以你要鼓励两边就对了，对，另外鼓励啊，但是有一点真好，就是我都让他们一群人一群人，他就会互相鼓励，
哦，还是有同侪一个人去会很容易挫折。嗯哼，大家一起去，嗯，会比较有信心这样子。老师，你自己本身嘛，因为在学生的带领吼，你嘛爱小可知影，安那敢组织啦吼，还有集体抗压力。对啊，对啊，对啊。嗯、所以我会有一些课程，训练他们，比如说，安那训练，我也可以传去背山，就是安排课程去背山，因为背山，因就是一个毅力的考验嘛，你一定要达到、你一定要爬到某一个山顶。类似这样的课程、所以其实在整个服务过程当中我都会找一些老师、找一些我这边可以认识的，然后去帮他们额外上课、额外练习、额外增强他们的能力、他们就比较能够去面对困难的时候、能够比较容易。比如说还有一些很实际的东西啊，像前两个礼拜我还找一个魔术师来教他们变魔术。为什么要变魔术、变一些小魔术、就去配音啊、那这种东西、他们就是额外的小的能力、折气球、对不对，他不来念书，你折一个气球，你跟他说你这个作业写完我折一个气球给你，哦，先跟想起来这样子，对对对对 对、那我也要训练我的学生有这样的一些能力、他就更能够去带这些小朋友，他就比较不会挫折。来，我们今天访问这个郑俊杰老师哈，他要培养一个志工团啊，尤其是去经验，他本来生活中没有的，甚至也嘛不需要经验的啦，哈，要考这个囡仔，卖转安尼转不起哈，伊还个哈混的什么折气球啦哈，耍背山啦哈，可见这个培养志工是全方面的啦，爱就多爱热情，怪不得你能得奖。好，那我们时间的关系，我们谢谢这个郑俊杰郑老师，刚刚来台中 MAD 志工团，好，感谢你，好，谢谢，谢谢，我们等一下回来。